龟龙虾八岁，二岁，它的名字叫龙虾。不是，你们给我杀。给我留一个，留一个，我挑一个，我要养个。养过两个。为什么？养过两个。养过两个，明天就死掉。明天就死掉了。好吧。我是八岁嘛，圆不了儿子的梦啊。我的小龙虾，大，还是最贵的。来个二十八，二十八，现在可以卖了，二十八了。哦，这个鱼好可爱啊，石斑鱼吧，鲍鱼，哎，刚准备做饭，突然发现还是忘了买油，然后我现在下去买油。每吃一次小龙虾，就有一个牙刷，一把牙刷失去它的头。珍爱生命，远离牙刷。我已经不记得洗了多少遍了，洗干净了。小龙虾呀，你真可爱，马上到我嘴里来。现在就是切一点姜蒜。